我不用起床，我不用上班，我不用化妆，我不用吃早餐，我不用想太多的问题，都在我脑海中啊。我不用出门，我不用打扮，我不用洗头，我不用吃外卖，我可以每天吃妈妈给我做的饭呐、这样的生活说来实在太简单，这样的快乐其实只会很短暂，这样子的我，我确实不太喜欢。我还是想要沐浴清晨的阳光，我还是想要感受城市的繁忙，我还是想要看到你每天接我下班。